这一次有纽西兰的航空的机师完全不照规矩。这个机师哈，我讲重一点的话，这个机师真的该死，他完全用骗的，他不照所有的防疫的要求。我们对飞行的航空的组员都已经有特别的优待了，优待也是建立在防疫的科学，因为你到各地的旅馆你都会管制。那进到我们台湾来，我们有一定的管制，他不接受管制，在机舱内他明明已经有症状了，他用骗的隐瞒他又不戴口罩，而且在一个密闭的机舱里面，对旁边的女性的这位驾驶，在这样状况下他被传染，所以那个飞机变成一个传染的小型的钻石公主号一样。那这个机师就带来我们一个危险的讯号。如果我们对这个航空公司的机组员采取的是国际标准比较宽松的防疫，遇到这种不自爱的，他进来3天之后去雅琪亚，去霸会公司，付出代价是我们国家，所以我们是有要求，对于飞航组员的管制可能要加严，甚至于他如果有违规的话，我们就要对这家公司的管理采取不信任态度。的确好，来赵玉晓老师，这是国内爆发第一起的航空器的群聚感染，因为累计有3名的机师已经是确诊了。对于这个指标个案，就刚刚王定也特别提到，纽西兰籍这个机师他在飞航的过程当中未戴口罩、咳嗽，而且传染给其他2名的机师。那么卫部长陈时中就说，已经会决定开罚，但是对于这些机师，因为特殊行业3天的居家检疫到底够不够？指挥中心说会跟交通部来进一步来研究。当然，来自于医界都认为，恐怕要加强的是高风险族群的采检次数。来，赵律师老师怎么看？机场还有呢客舱或货舱上，或者是呢开飞机的那个呢最重要的飞机的枢纽呢，它分别呢都属于高风险。我们先说机场是什么？之前呢是杜拜的机场，在今年上半年的时候，最近呢是上海浦东机场。理由是什么？人来人往嘛，来自于中国各地的或者来自于世界各地的人都在机场擦肩而过，或者是呢有所接触。我们都知道，机场的这个洗手间啊，是机场之中呢风险最高的地方，所以机场本来就是高危险群嘛。这一次呢，这个案例760，也就是呢这个纽西兰的60多岁的人呢，他没有做好自我保护的动作嘛，所以呢没戴口罩呢，在这个呢飞机上或者上飞机的人已经被感染之后呢，又逐步的传染给呢案例的这个第765跟766，766是女机师，766案件呢是所谓的日籍的机师嘛，所以呢我们又可以了解。境外的这个疫情呢是非常非常严重的，而所谓的呢开飞机的，或是呢空服员，或是机组人员呢，现在呢除了印尼移工之外，也属于我们可以高度警戒的高危险群。所以针对货机的这个居家检疫啊是5天，针对呢所谓的客机啊是3天，针对机师啊是3天，针对空服员是5天。那我觉得疫情的这个管理呢是动态平衡。当然境外，而且呢我们都知道，其中的高风险的叫做呢航空业，叫做这个机舱，叫做机师的话，是不是呢我们必须针对这样的居家健康检疫的隔离办法呢，必须要从严来处理了。台湾的机师会不会变成在这一次疫情当中，台湾面临另外一个重要的破口？来，赵明威。这个机师呢，他确实会可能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尤其是从这个机场，因为机场大家知道，它人流非常的多，然后再加上这个飞机呢，它本身就是一个密闭空间，它当然会是一个非常小型的一个病毒的一个温床，所以回顾我们之前最近造成台湾比较恐慌的几个案例，像比如说第一个就是这个案764的这一个印度籍的这个船员呢，他之前在10月21号来台工作的时候，他本身就已经做了一个病毒的筛检，但是当时呢做出来之后，研判他已经在印度已经被感染了，所以在台湾呢他的确也被隔离，但是之后呢他出来之后，然后隔了一段时间，然后到12月19号的时候又再度的确诊，在中间出来的这一段时间呢，可能他的病毒在他身体里面研判来说，它是应该是有的，只是说它的这个量可能非常的少，所以少到
基本上来说，我们的 PCR 可能是没有办法检测出来，所以才会导致说最后在12月19号的时候又跑出来。那所以中间这段时间他在台湾拍照，他可能没有戴口罩，或可能没有做一些适当的防护，所以可能才会造成台湾的一些恐慌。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案760这一个。她就是我们刚刚所讲到这一个女机师，她在飞行的时候呢，在12月12号去美国，然后但是同行的机师咳嗽，但是没有戴口罩，所以呢，她当时就被感染了。那所以总括来说，这个机师在这个飞机上面呢，包括我们在飞机上面的其他的工作人员，其实我们就在想说，我们的诊断 PCR 或者是可能未来的这些快筛，到底精准度到底好还是不好？到底是不是应该要再拿捏的更精准一点？像比如说举个例子，我们一直都听到台湾很多人出国，然后比如说在日本、在越南或者是在香港，他可能都被筛出有病毒，但是在台湾呢，我们本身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大家都可能会造成一些恐慌。所以这个简单来说，就是我们的标准跟人家不一样。那可能人家的标准呢稍微严格一点，所以才会导致说台湾会有这样子的这种比较跟人家不太一样的这种标准的这种案例跑出来。所以我个人是建议台湾不可能可以增加我们的这个 PCR 这个 CT 值的那个准确度，然后呢，我们降低它的准确度之后，降低它的 CT 值的标准量之后，增加它的准确度，这样子我们反而可以拿捏我们的精准，让这个案例呢尽量不要发生。但另外一个就是关于我们这个英国的这件事情，它这个突变呢，其实大家刚刚都提到了几个点，就是说这个疫苗未来还有没有效？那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这个疫苗设计出来的时候，它一定有设计这一个病毒未来可能的变异性的这个可能，所以我们在设计这个疫苗的时候呢，它绝对不会去设计那种很容易受到改变的这种 RNA 片段。那这个片段很长，有些片段呢是非常保留性的，就是说它可能好多代它都不会变的这个部分，还有很多片段是长在比较外面的，它可能很容易受到环境影响，然后破坏或突变。所以我们现在呢看到的这几个突变的位点呢，像刚刚我提到的，就是 N501这一个，还有另外一个在这个社群媒体上面有讲到的这一个 H69跟 V70的这个突变株，这两个跟我刚刚所讲的这个 N501这3个突变点呢，这个是目前在英国这边收到的案例最多的这个病患所收集到的这个突变株。那当然这几个位点呢，目前来说它是不会影响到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个4个 S 蛋白的这个突触点。那它既然不会影响到的话，那我们的疫苗是针对这4个 S 蛋白所突触点所制造出来的这一个连结的这个位置去辨识它，所以就代表说我们的抗原呢其实是没有受到这几个突变株的变异所影响到的。所以在这个部分呢，大家其实是可以不用太担心。但是呢，有一个部分是说，这几个位点它会不会造成这个传播力再度上升呢？这个就必须要再等待后续的观察，因为毕竟这个上升的这个数字呢是实际上发生的，但是那这一块的区块是不是都是我们刚刚所讲到那几个突变株所影响的，这个倒不一定，所以大家也不用看到这个数字呢就这么恐慌。不过我讲一个题外话，就是因为这个东西增加，人类可能受到的影响呢，就是可能在这个区块，但是因为这个突变呢，所以造成了很多哺乳类的动物，包括有些那个动物园里面的，比如说老虎啦、狮子，甚至水貂，都经过这一波而受到感染。这是我们之前所没有看到的这些案例。